少见这样，它其实就是印度的吉他。我那时候申请奖学金的时候，一个格马兰族的小孩，然后长大以后不知道干什么，好决定去印度学音乐，然后也没有自己出钱，就是拿那个奖学金去念书这样。那这个东西为什么一开始我会知道？这个跟大家分享一下，好，因为小时候就开始喜欢音乐，就开始收集 CD， 然后后来我买错一张 CD， 我原本是要买一个可能比较热闹的歌，可是后来我买到一张印度音乐，然后那个印度音乐很好玩，它封面写说英文叫做 Indian Classic Music， 印度式的古典音乐哦。那我想说，哇塞，国三的时候看到这个，哇，怎么没看过这种东西呢？什么叫做印度式的古典音乐？后来就买回家听，以后它的内容听起来大概像这样。听了三分钟之后，我就受不了了，我就快转。一张专辑480块，印象很深刻。然后从头到尾只有一首歌，然后那一首歌从头到尾50分钟，然后50分钟之内只有5个音，就是。然后那时候想说，哎，是我 CD 机坏掉，还是他 CD 坏掉？怎么听起来一直在跳针这样？然后后来就拿那个封面起来看，哎。印度式的古典音乐，那个刚刚老板有讲了，就是这个意思啊。可是为什么听起来怪怪的，好像都太无聊了这样哦。然后后来有那个两个小小的单字叫做 for temple 哦。然后那时候英文没有背很多单字哦，然后就用快译通查，啊快译就那个翻译机啊，然后查出来是 for biwa 用诶，给庙里面用的。哎，奇怪，那个印度音乐，然后给庙里面用的，然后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呢？然后因为刚刚好像有人带瑜伽垫哦，对，其实那个东西其实基本上就是你在做瑜伽，或者是你在庙里面哦听别人念经的时候的配乐，什么意思呢？因为我从小在宗教氛围长大了，就是家里有人开教会，有人开庙这样，然后后来不管我去哪里，都会先在世界各地不管什么地方，我都会先去庙里面哦，或者是去教会。去看他们的那些的宗教的人在干什么这样，听听他们的歌，这可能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或者是看看他们怎么去做礼拜或干嘛的，因为宗教的那种生活基本上是我自己生活里面很重要的一部分这样，然后所以我每次不管到哪个地方都一定会去他们的教会看看这样，然后后来去印度我才知道，我当初买到那张 CD 就买错了一个印度音乐，为什么是给庙里面，因为他们庙公有时候要念经，譬如我接在耶玛哈格格基嗯加哈加哈嗡那巴西巴亚罗格嗯吉格里拉哈格嗡那巴西巴亚罗格我接在耶玛哈格嗯加哈罗格嗯加哈罗格，不管你在厉害的庙公啊，你只要在台上念这个三分钟，台下永远都是这样，然后开始这样，对，就是开始大家就很想睡觉，因为它听起来很催眠。对，就是如果只有人去念的话，然后后来发现那张 CD 的用处是因为他们在现场都会有现场伴奏，他会一开始会有音乐。我切在耶玛哈的歌姬，嗯，加哈加哈的嘎达古，嗡那巴西巴亚的歌，嗯，加哈的加哈的加哈的，然后无聊的时候还可以变成用唱的。阿摩切在耶玛哈吉，迦哈罗吉，嗡那巴西巴亚的吉，阿摩切在耶玛哈格吉。然后每次示范这一段都会很害怕，大家问我，哎，你刚唱那个好屌，那是什么？哦，听起来好酷呢，哦，其实那个翻成中文很恐怖哎，听起来是阿摩切在耶是印度话，我渴望的意思，然后。摩汉是伟大，
至高哦，然后嗡是神的声音，然后希瓦可能是你自己信什么神，你就把他的名字放进去。所以翻成中文唱很奇怪，会变成是，我想要跟神明的声音在一起，想要跟神人士跟神明在一起。对，听起来跟那个原文唱起来那个力量是完全不一样，可能是因为你的字还没选好啦，就是你可以跟神明讲话沟通的时候，自己可以变得很快乐。对，可是听起来怎么听都怪怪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是印度话唱起来听起来很有力量这样。对，所以我当初会知道，就是哦，又从头讲，身为一个德文小孩，然后开始热爱音乐哦，然后开始去钻研这些东西，只不过是因为买错 CD， 然后知道这些东西之后，就觉得世界很有兴趣。然后主要是那边有一个重点，就是讲到这个东西的时候，我都觉得哦，如果你一个人类，不管你是生活在台北、台东、花莲、高雄，你只要小孩子他对世界没有兴趣的话，我基本上几乎可以感受到他在人生的未来，不管他工作好不好，基本上人生都是很乏味。为什么？因为地球上有70亿个人，我们每次都用自己的思维然后做过自己的生活的话，你如果遇到灾难跟苦难的时候，你就找不到出口。你可能会觉得世界上你最惨，世界上你最衰哦，世界上你好像最可怜。可是我跟你讲，全世界是70亿人哈，70亿人的话，我们再怎么衰，再怎么惨，也不会变成世界上最惨的。可是相反的，我们过得再好的话，我们也不会变成是世界上最好最厉害的人。所以你也会懂得谦卑。所以当你知道地球有多大，人有多少的时候，你厉害的人你会懂得谦卑，痛苦的人你会觉得自己并没有那么辛苦。对，这都是力量的来源。所以两个第一上面打开 BOSS， 我现在跟你们打赌啊，你现在开 BOSS 应该又有人自杀了。对，我真的觉得每次自杀的人没有遇到我太可惜了，他只要给我5分钟，我就可以让他晚一个礼拜才死啊。不是啦，就是希望大家可以不用可以那么了结自己的生命，因为你要开始去知道世界有多好玩，你就会开始知道自己其实要跟这些东西去搏斗一下。活着绝对不会是那种什么生活的很好然后可以过得很开心才是人生，没有。圣经明白告诉我们，或佛教的圣典也是啦，你一定要跟这个世界搏斗，因为世界上有太多问题需要我们的生命去找答案哦。每次都觉得马路不平，那除了抱怨之外，我们应该可以找这个的答案，类似这样。那这个东西对小朋友非常重要，为什么？因为现在看起来5岁，每天都没穿裤子，在花莲港那边跑来跑去的。虽然他现在什么都不是，可是他是一个5岁的小孩子而已，你很难讲他30年后会变成什么样子。对。然后今天我真的不觉得各位长辈可以吸收到真正什么很重要的东西。但这些东西可以对你们身边的人也产生一些看法，或者是尤其是有后代的，我结婚的啦，啊有小孩的啦，或者是有孙子啦，曾孙子啦，我这些东西对小朋友非常有帮助，因为我们是非常血淋淋的例子啦。对啊，我很难想象，就是我们如果当初没有遇到这些事情，我可能跟我现在那些同学一样，生活都过得很不好，甚至有一些应该是有去诈骗集团没有让我们知道而已。对。因为你找不到可以做的事情嘛，所以你就只能做一些不太应该做的事情这样。后来公九 Z 不免俗的又要再来表演一下了哦，因为有新加入的那个嗨，你好，你好。其实我都看不带到你们的脸哎，我都故意用灯光让我变瞎，但是我能感受到有人这样。对啊，后面有，不要吓我，对，走那么远干什么？好了，那接下来这个曲子很好玩。刚讲到那个去外国去读书啊，去干嘛的哦。然后我在那边其实都没有很认真念书，是因为遇到太多很好玩的事情了哦。包括有一件事情一定要跟你们分享哦，就是接下来这个曲子的创作概念。有一次啊，我去那个印度的动物园哦，看到那个眼镜蛇在那边跳舞，然后有人在前面吹笛子，然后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我就想说，嚯，这一起金甲舞哎哦，不是跟他拍电影跳舞娘。然后我就觉得哇，好有趣哦！这个我就问他说，老板，这个应该很好玩这样。
哎，然后照相干嘛的，要不要钱？他说要，好，可恶，然后我就给他钱，后来就拍完照就走了，那是早上的事情。然后后来下午的时候，我又回到那个地方就逛街哦。后来下午差不多五六点吧，又看到那个人还在，那个蛇也还在。哎，可是那个蛇不太一样，为什么？同一只蛇，早上八点遇到它的时候，它是非常凶狠的，它动不动就要把你干掉那种感觉哦。对，就是看起来很恐怖这样，很大只。对，可是下午的时候，哎，我就看那个蛇怎么好像人去找它的时候，吹笛子的时候，它还是会起来。但是蛇起来以后，它歪歪的。然后我一开始不知道为什么，后来发现它好像是工作太久，它太累了。所以不管是蛇还是人，你如果超时工作的话，它就会很疲劳这样。那我就第一次看到这个蛇很疲劳，然后就打破我很多概念。我靠，原来连眼镜蛇哦都会很那个工作过时就会很累这样。所以我就把这个故事记录下来，就是讲那个蛇一开始很厉害，然后后来它可能工作很久了。然后他太累，他就歪歪的这样，对，但是他还是保持了眼镜蛇的尊严，就是他不会因为再怎么累然后不起来，你只要有人接近，他的本能还是会站起来这样。那我就觉得很感动哎，嚯、哦，连蛇都那么努力了，我们这些人还在靠聊什么啊？不是啦，还在抱怨什么？拍谁？对，所以就把这个写成接下来这首曲子，叫做《眼镜蛇独奏曲》哦，然后英文就叫做 Coporas 这样。嚯、哦，谢谢大家。Thank you.
像蛇嘛，还可以啦哦。